好的，全球现场呢，乌军宣布啊，收复了乌东地区的利曼，但现在亲俄的车臣领导人却是劝俄罗斯说该动用核武了。更多的重点，我们交给真容。好。大家早安，全球现场时间，我们带你来关注的是俄罗斯在当地时间的10月1号，他们就宣布弃守乌克兰东部重镇利曼这个地方。俄罗斯总统普丁他最鹰派的盟友之一就是车臣共和国的领导人卡迪罗夫，他就呼吁说，现在呢，俄军在当地是有一个惨败的状况，所以他呼吁说，莫斯科当局要诉诸低当量的核武。Heard the leader of Chechnya, one of the many internal republics of Russia, Ramzan Kadyrov. He took to social media in a lengthy post, naming and shaming the Russian commanders in charge of the failed holding on to Liman, saying how he frankly didn't understand how Vladimir Putin wasn't really familiar with how badly this was going, and most chillingly, saying if he had his way, he would declare martial law in the border areas of Russia and use low-yield nuclear weapons to reverse the trend on the battlefield. Now,乌克兰在公布进入利曼之后，公布了士兵挥舞国旗的画面，同时也宣布收复利曼。对于这个乌克兰挺进卢甘斯克，也就是乌东的另一个州，是很有帮助的。那么俄罗斯国防部稍早他们是说呢，宣布要撤军利曼，是要转进更好的防线。其实普丁上周曾经他暗示说会准备动用一切的手段捍卫俄罗斯领土的完整，当然这一段话也被外界解读说他是暗示可能不排除会使用核武，而且他还重申说这不是玩笑话。车臣共和国领导人他就呼吁说，这个使用核武的发言可以说对于车臣来说是非常明确的一次。而普丁他宣布要并吞乌克兰四个州之后呢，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他随即出面要签署急件，要加入北约。不过没有想到是遭到美国白宫泼冷水，明确表示不会支持，就连欧盟也回避支持乌克兰的申请。来听一下乌克兰总统还有美国国安顾问的说法。Вже довели взаємосумісність зі стандартами альянсу. Вони реальні для України, реальні на полі бою і в усіх аспектах нашої взаємодії.Ми довіряємо один одному. Ми допомагаємо один одному. The United States has been clear for decades that we support an open door policy for NATO. Any decision on NATO membership is between the 30 allies and the countries aspiring to join. Right now, our view is that the best way for us to support Ukraine is through practical on-the-ground support in Ukraine, and that the process in Brussels, should be taken up at a different time.泽伦斯基他宣布乌克兰朝加入北约迈出决定性的一步，表示乌克兰跟北约彼此是信任跟保护的。但是没想到这一番说法，美国是怎么反应的呢？好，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他认为说，申请的程序应该在不同的时间来处理，意思就是间接回避乌克兰的申请。另外，北约秘书长他则是回避直接支持乌克兰的申请。不过现在呢，其实外界都把一个重点放在俄罗斯的天然气输往欧洲的北溪这两条管线到底是为什么爆炸，又是谁在幕后主导的呢？因为这起爆炸案呢，不但可能会让欧洲的即将到来的秋冬面临断供断电的危机，还可能造成全体人类一些健康上的伤害，因为这个大量的气体外泄，其中是甲烷的外泄。好，画面上可以看到巨大的气泡是不断从海中冒出，就像是沸腾一样。北溪二号的发言人表示，由于气体跟水压达到平衡，北溪二号在今天已经停止外泄了，但是北溪一号的状况是不明的。专家就认为说，海底的天然气管线遭到炸药破坏，绝对是国家在背后主导。德国说会跟丹麦还有瑞典共组调查组织来查明到底是哪个国家蓄意破坏。但是呢，这一条天然气管线北溪一号跟二号日前遭到人为破坏的状况，现在查不到背后到底是谁在主导的。可是美国跟俄罗斯现在互批彼此，可能就是背后下的指导棋，就是背后的这个阴谋。好，俄罗斯总统普丁指责说，美方就是破坏北溪天然气管线的凶手，因为他认为美国就是想要让他们的天然气供应商从中获利。不过拜登他是反呛普丁是在散播假消息。然而美俄隔空交火，同时欧洲当然是最大的受害者，因为民众现在面临的是可能秋冬到来没电可用，然后能源也飙涨了。德国
总理肖兹，他现在就宣布要推动2000亿欧元的应变计划，对于能源价格设立上限，减缓冲击。大门外墙无一幸免，全被泼上红漆。这里是俄罗斯驻纽约领事馆，在俄罗斯总统普丁30号发表演说后，数个小时遭泼漆攻击，明显针对普丁兼并表达不满。Но англосаксам уже мало санкций, они перешли к диверсиям. Невероятно, но факт. Организовав взрывы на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х газовых магистралях Северного потока, которые проходят по дну Балтийского моря.普丁指控美方是北溪一号和北溪二号天然气管线爆炸事件的幕后黑手，指出美国天然气供应商可以因此大幅增加对欧销售，从中获利。对此，美国总统拜登也反驳，表示普丁说的全是谎言。Just don't listen to what Putin is saying. What he's saying, we know is not true about the pipeline. And let me say this: it was a deliberate act of sabotage.And now the Russians are pumping out disinformation and lies. 两国总统互相指责，甚至连白宫和克里姆林宫也隔空开火。双方义正言辞，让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Russian action, Russian aggression against Western infrastructure, Western facilities. We have been concerned about that from the beginning of the war. беспрецедентный характер вот этого события, да, похоже, что это какой-то такой террористический.Возможно, на государственном уровне, конечно, требует очень активного энергичного сотрудничества. 两国反驳互控之下，仰赖北溪管线的欧洲成了最大受害者。天然气价格每兆瓦突破新台币7000元。面对即将到来的寒冬，各国有如热锅上的蚂蚁。有不夜城之称的巴黎埃菲尔铁塔宣布开始提早熄灯，而德国电力储备则是已经进入第二级警告，民众烧柴取暖苦不堪言。抗议声此起彼落，俄乌战争引发能源、粮食和通膨危机，欧洲人民基本的温饱和取暖都成了问题。战争遥遥无期，连锁效应扩及全球，没有人能够置身事外。记者蔡兴成报道。我们看到这个西非国家布吉纳法索呢，当地时间在10月1号爆发了政变，这是该国8个月以来第二次发生的政变。政变军事领袖呢宣布宵禁，停止一切的活动。For the second time this year, Burkina Faso's government has been overthrown in a coup.The military announced the dismissal of previous junta chief, President Paul-Henri Damiba. The new leader is Army Captain Ibrahim Traoré, who has suspended the constitution, closed the borders, and declared a nightly curfew. 尽管政变军事团体宣布了宵禁，但是布吉纳法索的首都出现了大规模的示威活动。那根据路透社提供的社群媒体的影片，暴动分子在法国的大使馆前呢纵火丢掷物品。那路透社指出，这些民众是拥有目前政变团体，他们认为法国的大使馆曾经援助达米巴，也就是遭到政变推翻的现任总统，才会导致这一次的纵火暴动。我们来关心一下美国总统拜登的身心状况哦，再次受到关注了。那是因为9月底呢，他出席针对飓风伊恩联邦救灾会议上面，在回答完记者问题之后呢，拜登就说着谢谢，然后自顾的往右转了，似乎直接进入了神游状态，完全不理会一旁错愕的局长，连叫两声要总统停下来。一起来看当场的画面。Thank you, Mr. President. Yes.我们从影片中可以看到啊，这个局长尴尬的挥手示意要拜登回来，但是拜登又像是以前一样漫游般的走开。那网友当然也不会放过这个小细节喽，认为拜登真的是失智了，应该赶快退休。不过也有网友呢是认为说，不要再放大这些小事了，拜登就只是离开而已。来关心一下美国职棒大联盟日本球星大谷翔平啊，他今天所属的洛杉矶天使队呢，谈妥下一季2023年的合约，确定明年一年年薪是3000万美元，换算台币大约是9.5亿哦，是缔造大联盟第三年薪资的总裁的这个资格选手史上最高的纪录。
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画面是大谷翔平在10月1号呢缔造连续15场比赛击出安打的记录。大谷今年一样维持2刀流，投打都有表现不错的这个成绩。那也可以看出他写下了大联盟史上第一位破天荒的记录。目前光看是一个薪水方面啊，他的薪资是一口气涨了5倍，也成为了美国大联盟最高薪的日本选手了。而在本赛季结束之前呢，大谷翔平都可能还会打破更多的记录。大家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当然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就可以做喷雾清消，非常的安全，不会伤身体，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儿童孕妇也都可以使用。哪里购买呢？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